这几个橡胶厂要想正常生产，完全要靠我们这个维修中心给它提供强有力的维修保障服务，这个我就觉得很有成就感的。我叫何世峰，今年50了，来非洲做机械维修工人。我们主要是给几个橡胶分厂所有的设备提供维修服务，也就是说他们的配件坏了，然后就拉过来我们给它维修，或者是新加工零部件。因为他们那个设备需要维修的，那么我们能够立刻把这个配件给他们加工出来，然后他们就能够立即恢复生产。从一厂拉过来的这个坏的这些配件，我们给它加工修复，所有的加工好的。我来非洲有2年了，这个地方还不错吧？我觉得这里的人们很善良，很友好，对我们中国人印象都很好的。我也对他们印象很好。我经常跟他们互动的，有时到他们的社区啊，去踢足球啊，跟他们一起玩呐。他们这里有丰富的那个橡胶资源呐，但是加工能力可能不够，没有这样的厂。我们中国的在这边建了很多这样的厂，给他们提供了很多工作岗位，也让他们的橡胶会大幅提高。是这样的。